明明是水管发生大爆炸，可现场死去的人却是被高压电电死。更离奇的是，7人死亡，现场却只有6具尸体。杰斯和凯瑟琳推测，消失的人很可能就是凶手。两人再次到爆炸地点找线索，竟发现地底被炸开了个地洞，小心翼翼进入，里面是个被手铐铐起来的死人，死相和爆炸死亡的6人一样，但看样子已经死去多年。凯瑟琳找到了死者钱包，打开发现里面有梅特勤局专属徽章，而杰斯也在死者身上找到了仓库特有的特斯拉电枪，这说明眼前死去的人正是两人的前辈探员。两人赶紧把尸体运回仓库，交给胡子哥验尸，然后就立刻去追查消失人老黑的踪迹。与此同时，老黑正惊慌地叫上同伴逃跑，还说有人追来了。可刚跑进一个巷子，他们就遇到了意外。等两人找到老黑时，他已经变成了一具焦炭，线索再次中断。但两人在老黑身上发现了一个崭新的手印，现场唯一存活的混混还大声说是一个警察将老黑杀死的，但二人根本没把此话当真。胡子哥推测老黑应该是被追杀致死，而凶手可能就是他的死对头。两人继续调查，发现算上老黑，死去的7个人都是同一个帮派的成员，这说明很可能是有某种新型武器的帮派火拼。凯瑟琳想要几人帮派的详细资料，可警长却说帮派资料都在克拉克警员那里，但他这几天请假了。想起刚刚幸存小混混说的话，两人对克拉克行踪瞬间产生了怀疑，于是立刻动身去找。而刚到克拉克房门外，两人就看见了里面发出的电光，看来凶手是克拉克没错了。破门而入，两人在窗台边终于找到了克拉克。杰斯发现克拉克背上有一个诡异虫子，正不断发出电光，正要射击，克拉克直接从10楼一跃而下，但他落地后却毫发无伤，直接逃走。两人立刻去追，跟随虫子发出的电光，他们终于在一个巷子里找到了克拉克，但他已经死了。将克拉克翻身，刚刚附在他背后的虫子已经不见了，背上只留下了几个电击后烧焦的孔。两人将这一发现告诉胡子哥，胡子哥立刻在死去探员身上寻找，果然探员身上也有。胡子哥还发现这几个孔分布在第2479节脊椎，已经刺入了骨髓。胡子哥根据这一发现迅速翻看资料，终于他找到了线索。诡异虫子叫脊椎虫，传说十字军东征时，土耳其武装在战场上战无不胜，靠的就是它。但更多的消息只能等他破译完古书才能得知。杰斯推测虫子肯定还在克拉克死去的附近，为了不让无辜的人再次被附身，两人立刻赶去。可刚下车，不远处就传来了一声枪响，一个女人拿着枪大喊救命，朝他们冲来。Okay, now would be a good time to take a shot.